们知道在马太福音第七章，耶稣讲过一个很短的比喻，这个比喻因为很短，我就来把它念一次。好，我们先打出这个经文，打出这个经文，我来把它念一次。好，所以凡听了我这些话又去做的，好比一个聪明人把房子盖在磐石上，风吹雨打水冲击那房子，那房子总不倒塌，因为根基立在磐石上。凡听了我这话而不去做的，好比一个无知的人把房子盖在沙土上，风吹雨打水冲撞起那房子，房子就倒塌了，并且倒塌得很厉害。这段耶稣所讲的比喻，我想我们都很熟悉。但是很有趣的是，在我们的历史上，有一些圣经里面的比喻经过改编之后，成为我们很多人耳熟能详的故事。在十九世纪开始，在美国跟英国就出现这三只小猪的故事，我想大家都听过。大猪用稻草，然后中猪用小木条，三猪用砖块盖房子。当然我们都知道这个事情的结果。2010年的时候，我以前教过的一位学生，他是后来是在林内的，在云林的云内的长老教会，他们就出了一个光碟，一个给小朋友主日学小朋友的诗歌，很活泼很有趣，我们来听一小段。很活泼的一个诗歌。那十几年前我知道有这首诗歌以后呢，我就问我女儿，她那时候好像已经在教主日学，我问她说，那你知道这首诗歌吗？她说她知道，而且她会唱。结果她唱错，她怎么唱呢？她说，我是大猪带你去信耶稣，我是中猪来我家住。我听她这么唱的时候，我觉得这不太对呢，那个大猪她是用什么材料？用稻草盖的房子，对，然后带他去信耶稣。那二猪呢，就是用小木条的，然后带他去他们家住，这还得了，对不对？后来我们就把这个歌找出来，原来我女儿记错了，不是这样唱的。好，那刚好从我女儿她所唱错了这个，让我们去想这件事。我们今天回来讲这个哥林多教会，其实呢，就有一点像我刚才我说我女儿唱错的那个情况。哥林多教会是保罗所建立的，在哥林多教会他牧养了一段时间之后，后来保罗离开，然后从亚历山大的亚波罗也来到这里讲道。那亚波罗他的讲道风格可能会跟保罗很不一样，但是呢，他们的中心信息却是一样。他们的中心信息就是耶稣是基督，耶稣是基督，而且就是教会的磐石。哥林多教会保罗说，他们是凡事富足，口才知识都全备，在恩赐上没有一项不如别人的。可是后来这个教会的光景却不是很理想。我们在哥林多前书里面有看到这个教会问题不少，其中一个就是分党结派。
在他们当中，有人说自己是属保罗的，有人说自己是属亚波罗的，还有人说自己是属基法，基法就是彼得的。有人更厉害，就干脆说自己是属基督的。当他说自己是属基督的意思是说别人都不是属基督的咯。在保罗看来，哥林多教会这样的分党结派，并不只是他们信仰不成熟，知识这种神学的知识的不正确，表现出来其实他们呢在属灵上他们像是一个婴孩。所以保罗说，我之前是用奶喂你们，因为他们那个时候刚刚得到福音嘛，所以刚开始的时候用奶喂他们，这个还没有什么责备的意思。但是随着时间的增加，哥林多教会里面很多的信徒他信仰上并没有真的成长，所以保罗说现在还是不能用米饭喂你们，以前是喝奶，现在还是只能喝奶，以前是属肉体的。在这段经文里面他说，第一节后面说只能把你们当作属肉体的，你们在基督里仅是婴孩。到了第三节，因为你们仍是属肉体，我们中文翻译出来两个字都一样，但是其实圣经学者告诉我们其实不一样，它字根都一样。前面出现是你们以前是用肉体造成的，这个不算是责备的意思，因为他们那个时候才刚开始，而且就是人的身体嘛，就是用肉体造成。但是到现在你们还是这个叫做 sakikoi， 这个虽然是同一个字根，但是它应该精准的翻译叫做顺从肉体的，台语有翻译出来顺探肉体，他们以前是用肉体所造的，这个不算责备，但是你们还是顺从肉体，这个保罗就有责备他们的意思。哥林多教会的问题，除了在第一章跟第三章所提到的自高自大、分党结派以外，另外一个严重的问题就是放纵情欲。哥林多前书的第五、第六、第七这三章都跟这个主题有直接关系，因为哥林多这个城市它是亚该亚省的省会，是一个富裕而且放纵情欲的地方。在当时候的罗马、希腊文化，这些外邦人他们本来就是松散的性关系跟性行为，但是对犹太人来讲以及对基督徒来讲，他们是从摩西五经以来继承的这个很严谨的两性关系、婚姻家庭关系。所以当这些非犹太的人信了耶稣成为基督徒之后，其实我们可以想象这些本来住在哥林多城市里面的这些人，他们一定会面临很多信仰上的挣扎。到底他是要过原本那样的生活，继续原本那样的思维方式，还是我现在成为基督徒了，我要有一个新的不同的生活以及新的不同的思维方式。我们从保罗对哥林多教会的评价里面，我们就会知道有一些人他很可能以为信耶稣就只是换一个神明而已，他以前拜的可能是那些希腊罗马的诸多的神明，现在把这个神明换掉就拜耶稣，但是他的对信仰没有真的认识，他的世界观、他的价值观还有他的行为模式都没有改变，所以呢变成是一个有名无实的基督徒。一旦教会里面这样的人一多，我们就会知道这样的教会其实会有很多的问题。哥林多前书里面也有一句很有名的话，很多人都误解他，在这个六章十二节，凡事都可行。很多人都听到，哎，保罗说凡事都可行，其实我们误解他的意思。在原文其实凡事都可行这上面要加上引号，也就是说哥林多人或是说整个希腊罗马社会说凡事都可行，但是保罗我说凡事不都有益处。所以我们作为基督徒的，我们要问哪些事情才是对我们的生命真的有益处的。但是很多人就误会，以为凡事都可行也是保罗说，不是，这一句话是希腊罗马社会说的。所以呢保罗就一直要提醒他们，我们既然成为基督徒，我们要有新的心思意念，我们要有正确的生活方式。在保罗看来，不管是分党结派，这是思想上的骄傲，或者是放纵情欲的生活，
都是信仰没有进步的表现。在第四世纪有一个有名的沙漠的修士叫做伊万格鲁斯，他所写的一本叫做《论灵修操练》当中，他举了八大致命思想。当然后来这八大致命思想影响后世的教会很多，我们中文不容易很精准的把它翻译出来，那我们也没有办法全部今天全部讲，我只讲其中三个。那这位修士他说，我们如果愿意靠着上帝的恩典克制这些致命思想，我们就得以 免陷入在罪当中。反过来，我们如果经常被这些试探所搅扰，就算你在行为上没有犯罪，但是我们在属灵的生命上也很难有进步。在这里他做一个区隔，我们思想上想这些不洁净不合神的心意，当然我们不见得真的都把它做出来，所以行为上不至于真的犯罪，但是如果我们思想上还在想这些事情，我们还常常受到这些事情的搅扰，那我们就到最后有可能就一直停留在原处没有进步。这是这位教父他要强调的。那我今天特别举出其中跟哥林多教会这段经文有很大关系的是情欲、虚荣跟骄傲。那我想情欲的部分我们都知道，其实现在的社会常常告诉特别是年轻人，只要你喜欢的没有什么不可以。但是呢，就用保罗所说的话也好，或是用这位教父所说的，这位教父他说，当我们被不当的情欲所辖制的时候，我们就会对上帝所希望我们能够拥有的美善生命视而不见。也就是说，对于在我们基督教思想里面，上帝赐给人成为男生成为女生，我们成为成年人之后，我们会有性欲，所以性欲本身不是罪。很多人把他的这个第二个词翻译作性欲，其实不是，他不认为性欲都是错的，我们基督教不是这样认为。但是我们相信只有在婚姻里面，上帝所祝福的这个性的关系是上帝的祝福。那我们如果把焦点放在肉体的享乐、肉体的情欲的快乐，如果我们专注在那些事情上面，到最后他会拦阻我们能够得到上帝美好的祝福，也就是在婚姻里面以及组成婚姻跟家庭这种宝贵的祝福。因为性它是一个很强大的驱动力，如果我们被它所诱惑，有可能我们就只好放弃其他更为美善的事情。那人 放纵自己在不讨上帝的喜悦的事情上面，我们所面临的就是我们最后会离开真正的幸福。除了幸福以外，第二个就是虚荣。当我们发现自己在信仰上有进步的时候，我们会希望别人注意到我的进步。我们可能是真的爱上帝，他爱上帝不是假的，但是我们很希望别人也注意到，别人会注意到我是多么认真的爱上帝，多么会别人注意到我是每个礼拜认真的上教堂，注意到我有做这个，我有做那个。什么是虚荣呢？有一个神学家他这样说，当你试图让你自己想要去充满在别人的思想意念当中的时候，这个就是虚荣。你希望别人头脑里面都是你，就是成为别人的偶像，这个就是虚荣。别人的头脑里面，我们希望所有人头脑里面都是充满了主耶稣，不是我们任何一个个人。好，所以呢，当你在意别人对你的评价超过在意主耶稣对你的评价的时候，我们就是离开主。我们只在意人说对说什么，对我评价什么，但是我们却忘记最重要的评价是主耶稣基督怎么评价我。所以有些人想要在教会里面得到名声，得到地位，有些人想要在教会里面成为长老，成为长老没有什么不好，但是我们要记得长老也是仆人，成为执事也是仆人，我们要做的，我们的关注的焦点是我们能够如何能够服务人，而不是我自己的身份地位。虚荣跟骄傲它是紧密结合在一起的，一旦有了虚荣之后，它很快就会陷入骄傲里面。当一个人有了虚荣，
啊，我们就会变得骄傲。上帝呼召我们参与在这个世界上上帝所做了很多的美善的工作，如果我们正确的回应上帝给我们的呼召，我们就会体验到上帝的恩典，同时也体验到自己的价值。上帝呼召我们当老师啊，我们当了一个还不错的老师，我们会感受自己的价值。上帝呼召我们当一个啊护士啊护理师啊，当我们成为一个护理师，我们感受到自己的价值。但是如果有一些人他后来忘记我们能够成为老师成为护理师或成为一个邮差，这个所有事情都是上帝给我们的恩典，如果忘记这件事情，我们就会只看重自己的价值，这个时候我们就成为骄傲。我们很容易把成功啊把很多的进步啊都以为是自己所做的，其实我们就离开了上帝。一旦我们渐渐的离开上帝，我们会心里感受到不安，当我们感受不安的时候，这样的人就更可能用世界上的方法来肯定自己，希望这样能够弥补他的不安。所以我们回到哥林多教会，我们知道哥林多教会有些人分党结派，有些人放纵情欲，这反映出他们在信仰上以及对教会的本质没有很清楚的认识。所以保罗在今天我们所读的经文当中用了比喻，想要帮助他们了解教会是上帝的，教会不是任何一个个人的，每一个基督徒属灵的生命的成长关键也在于上帝。所以保罗他今天第一个比喻是用农作物的比喻，在我们传福音的过程当中，有人栽种有人浇灌，浇灌跟栽种这样的职分都是上帝给我们，所以我们要努力去传福音，带更多人来信主，带更多人 来进入到教会，这些都是神给我们的职分。我们有一个共同的目的，就是希望这个农作物能够成长，但是真正的这些农作物能够成长，叫它成长是谁？是上帝，唯有神能够 叫它成长。那第二个比喻就是盖房子的比喻，我们刚才有唱过，没有，我们没有唱，我们刚才有听过这三只小猪的这个歌。好，那这个三只小猪里面的歌没有提到了，其实我们如果又回到马太福音的那个比喻呢，耶稣讲的是根基，我们这个根基要立在主耶稣基督的身上，不是立在那些不稳的根基上面，要不然到最后会一场空。好，接着呢就会谈到我们用什么材料来盖这个房子。保罗在这里他用了六种不同的材料，好，是材料了，因为金银宝石通常不是，我们不称为建材，好，但是它是盖房子的时候也许会用到的材料。我们知道金银宝石成本很高，它很贵，而且它不容易施工，但是呢它很耐久，而且它耐火。那草木禾秸呢，它成本低一点，在古时候农业社会这些东西很容易就拿得到，也容易施工，你有刀子有斧头你大概就可以做，但是它不耐久，更重大的是它不耐火，火一来一烧马上这些东西就没有了。我们如果从保罗所用的这个比喻，我们去回想在教会历史上其实发生不少这种事。我们知道有一些教会啊，特别是像华人，他们如果是在这个宗教没有完全自由的地方，如果政权开始逼迫教会的时候，我们会看到几种不同的反应。有些人他是坚持这个信仰，甚至受到逼迫他仍然坚持这个信仰，他仍然参加教会。有一些人他暂时没有参加教会，但是他信仰还是守住了。当然还有一些人因为他就不去教会，后来连信仰就丢了，对吧？我们看到有逼迫的地方，其实就很像保罗所说了，当火一烧的时候，我们就知道每个人他原本的信仰的本质就显露出来。教会所遇到的试探也不只是放纵情欲分党结派，我想保罗在对哥林多教会的勉励当中，我们知道属世的心思意念很容易就会跑到我们的思想跟行为当中，就好像哥林多教会他们有时候会互相对抗。新约学者海斯
有一个新约的教授，他就讲了一个常见的现象。他说我们在教会里面常常那些热心服事的人会看自己所做的那一件事情是教会里面最重要，那所以看自己所负责事工是最重要，所以一旦别人的方法用那个方法跟他不一样的时候，他会认为别人是错，也因为这样子就会发生很多的纷争。保罗一再提醒哥林多教会，也提醒我们教会就是一个农场，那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在这里受到栽培，也因为上帝的恩典，所以每一个人在这个农场当中我们得以成长。所以我们如果计较，我们纷争啊，那我们如何服侍教会呢？如果我们在教会里面我们没有办法真实的彼此相爱，我们没有办法互相宽容，那我们怎么样能够服侍一个比我们更大的群体啊？就是我们的邻舍，我们身旁那些需要我们帮助的人，唯有我们自己彼此真实的相爱，我们彼此更多的在主耶稣基督里面的连结，我们才能够更在这个社会上做光做盐。当我们能够彼此真实的连结的时候，我们能够帮助很多我们的身边的人，包括学校里面的其他的老师、职员、学生，或者是我们的邻居等等。我们当然，我们要能够做光做盐，有一个很重要的要素，就是我们身上要有基督徒的美德。谈到美德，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情，美德不是一天就可以行说出来的，它要经过很长时间不断的练习，直到有一天它好像不用经过特别的努力，它就能够做出这件事情。当它已经到了这个境界的时候，我们才会称这个人有美德。我们在伦理学上其实最近这50年常在讨论美德，但是呢，美德不太容易讲了。今天先用两个很类似的情况来让大家理解，什么叫做平常要经过很多不断的练习。其实有一点像中国的这个俗语所说的，台上一分钟，台下怎么样，10年功。大家知道这个故事后来有拍成一个电影。2009年1月15号，有一架飞机从纽约机场起飞，起飞没有多久，3分钟就遇到一群鸟。然后这一群鸟被吸到那个引擎里面去，2颗引擎在瞬间都坏掉了。这个机长他马上就知道这个情况了，然后他在几秒当中做一个判断，因为这个纽约附近的机场他都很熟，是掉头回去呢，还是降在另外一个小机场呢，还是怎么样？他很快的判断之后，他发现掉头回去也来不及了，因为他只能靠用这个滑翔了，已经完全没有动力了，掉头回去来不及了，附近的机场可能去不到，所以他后来就降在这个哈德逊河啊，就是纽约的这条河。机上155个人全部都平安获救，事后经过很严格的安全调查，最后也证明他这个决定是对的。好，我们如果对照发生在台湾2015年2月4号复兴航空这件事。因为那个电影才刚出来没有多久，结果我们台湾就发生这个事松山机场那这个飞机起飞以后有一颗引擎坏掉，是右边的引擎熄火，结果机场的机长他不晓得到底什么因素他以为是左边的，所以他就把左边的关掉，你知道怎么样，就2颗引擎都没有了要再开开不起来，结果他就只好迫降，就是在那个叫是淡水河吗还是什么就在那个附近我以前开车常常经过那边的高架桥这种情况下后来有43个人死亡当然我们不懂开飞机的，我们没有资格去判断这个机长到底他，但是我们会觉得很可惜，如果他当初关的那个引擎关的对，其实另外一颗引擎还可以作用，也许可以帮助它迫降在某一个安全的地方。好，我以这个作为一个例子，就是说我们人生当中其实都会发生意外，我们的属灵生命也会被考验，发生事情的时候就是一种考验，当我们遇到这些事情的时候呢，就会反映出我们平常在属灵生命上的操练到底够不够，
反映出来我们自己的属灵生命是用金银宝石所建造的，还是是草木和秸。在保罗的这个比喻，今天的这段经文当中，他提醒我们，上帝是农场的主人，这个农场不是我们的，我们是他的仆人，我们要浇灌，我们要栽种，但是上帝叫他成长。那我们既被建造在耶稣基督的这个磐石上面，那保罗也提到，我们将来成为一个聪明的工程师。啊，我们被建造的这条路有很多的辛苦、挑战、困难，可能是我们家里面有很多的事情，有可能是我们在信仰上有遇到某一些阻碍，没有办法进步，也有可能就是我们在服事当中遇到挫折，各式各样的可能。但是不要忘记，其实上帝是这个农场的主人，他会保守我们，他会赐下足够的恩典，叫我们在这个农场当中，我们继续不断的成长。我们过去还没有认识主以前，那些世俗的想法，可能偶尔会跑回到我们的头脑里面，但是我们要依靠上帝的恩典，把这些不合神心意的想法把它除去。当上帝的爱更多更多的充满我们之后，我们就会得着能力。我们在所有信仰的学习上，我们在教会的服事里面，我们会遇到很多的挫折，但是我们不会因为这些挫折我们就不服事。我们是上帝的农作物，我们是他手所做的工作，我们是他的器皿，我们相信神一定会保守我们每一个人。一起，我们先建造我们自己，在这个建造我们自己的同时，我们合在一起也是在建造我们的教会。所以每一个信徒他的属灵生命怎么样，当这些信徒合在一起的时候，这个教会就怎么样。所以呢，我们要彼此努力，我们也盼望在教会里面我们彼此学习怎么样的彼此相爱，在教会里面我们来培养出基督徒的美德。美德没有办法靠一个人自己培养，美德总是在群体里面我们才能够培养。这个美德的训练也是只有经过我们参与在服事、参与在团契、参与在教会生活当中，我们能够发现，啊，原来我还有什么地方应该要进步。所以我盼望我们每个人努力的来建造自己，也来建造教会。在每个月的第一个主日，我们有圣餐，这圣餐也是提醒我们个人跟主耶稣基督的关系，同时也是我们跟其他弟兄姐妹的关系。所以圣餐我们体验到在圣餐当中主耶稣基督的临在。所以当我们自己跟基督有更好的关系，然后我们也跟其他弟兄姐妹有更紧密的关系的时候，教会就能够合一，并且能够荣耀上帝，也能够服侍更多的人。我们一起低头来祷告。亲爱主，我们满心感谢你，因为你拣选我们，让我们成为你的工人。我们也谢谢你，让我们成为你手里面的工作。我们真的是恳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更愿意在属灵的生命上不断的成长，时时刻刻反省我们自己是不是在信仰上进步了，也时时刻刻反省我们自己，我们到底是挂名的基督徒，或者是我们是努力实践、努力学习的基督徒。恳求你帮助我们，我们这样祷告，乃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